Hello， 大家好，我是见人说人话的见人哥，今天来跟大家分享在诊疗室遇见老子这本书的作者是野村总一郎，他是一位精神科医师，目前是日本忧郁症中心的副理事长以及一家精神科诊所的所长，他主要的工作是针对社会大众在人际关系当中产生的烦恼给予治疗。他说他从事精神科医生45年来，面对超过10万名以上的患者，有些人会抱持着不好的想法，比如觉得自己能力很差，永远得不到好评价，朋友们都过着充实的生活，所以嫉妒他们，别人比自己聪明许多，所以自己总是吃大亏等等。这些烦恼跟不安最根本的原因就是不自觉地跟他人比较，或是认为自己没有价值，所以他建议大家采取零批判的思考模式。他说我们在很多情况下会无意识地去批判自己或他人，比如以下这些：有钱的人特别幸福，没钱的人很不幸，擅长说话的人很帅，不会说话的人很笨，在工作中受到好评的人很伟大，没有的话就是逊咖。他说就是因为这些无止境的批判造成许多人不堪负荷而来精神科求诊，所以他建议大家要学会零批判。但要怎么做到零批判，作者建议我们可以向老子学习。他说他有一次在诊疗的时候向患者提到老子的箴言，对方竟然哭了出来，而且如释重负。当然一开始的他并不认为老子箴言会对患者有效，但因为他自己很喜欢老子，所以有时他在跟患者谈话的过程中会向患者介绍他自己特别喜爱的老子箴言。有些患者听完之后症状还真的减轻不少，于是他开始尝试把一些老子箴言用在他的治疗当中。而这些老子的教诲有时比药物还来得有效，因为这些箴言让那些患者改变了对事物的看法，赋予了自身存在的意义，也给了自己活下去的希望。接下来就来跟大家分享书中所提的五个富有哲理的零批判思考模式。第一个是茶杯思考，当我们认为自己没有价值的时候，可以用茶杯思考。大家可以想一想茶杯吗？作者说在优秀的陶艺工作者创作之下，茶杯的形状、颜色、光泽都具有美感，让人赏心悦目。但真正让茶杯发挥作用的，其实是茶杯内部什么都没有的空间，因为要在那个空间里添加茶水，茶杯才会善尽它的本分，也就是所谓的贡献会根据观点的不同而产生不同的评价。作者用老子的这句话，故有之以为利，无之以为用来解释。他说任何事物都有其用途，也有它派不上用场的地方，反过来说无是什么都没有，也有其用途。乍听之下好像很难体会，但只要用以下这个例子来说明，大家就会了解了。举例来说，在公司组织里面，有些人确实非常优秀，但他们的贡献并不代表一切，因为公司里还有负责行政的人、计算薪资的人和接电话的人，甚至是清扫办公室的人，有这些人的帮忙，那个人才能成就贡献。所以如果你觉得自己没有什么特别的专长，在公司里面没有什么特别贡献时，就可以用茶杯思考，因为所谓的贡献并不是只有这么表面，茶杯内的看似无的空间才是茶杯最大的贡献。第二，我们来谈幽灵思考。如果我们身心俱疲的时候，可以试试幽灵思考。有些人工作的时候，因为太想要得到上司的赏赐，急着完成任务，不断地绷紧神经，导致身体出了状况。作者用老子的这句话来比喻，无所以有大患者，唯无有身，即无无身，无有何患。大意是说，人们总是担心自己的行为会带来好评或者是负评，但这些都是外在的，如果没有这些外在利益影响我们的身心，我们会有什么祸患呢？既然是这些外在的事物会影响我们的身心，那假设我们现在魂归西天成为幽灵，我们从空中俯瞰过往的时候，你会对什么事情产生后悔呢？是生前没有赚大钱变得更伟大，还是懊悔没有多做有益的事情，或是没有多跟家人朋友相处在一起？所以为了避免后悔，我们应该要考虑，无论再怎么忙碌，也必须仔细思考，应该要把精力花费在哪些事情上面。
作者鼓励大家，所谓的幽灵思考，就是要珍惜活着的身心，也就是要珍惜人生，进而去珍惜周遭所有的人。当你过度努力而身心俱疲的时候，要停下脚步，思考什么才是你最重要的事情，去体会人生的意义。第三，我们来谈足汤思考。当我们嫉妒别人成就时，请试试足汤思考。作者在治疗一些个案的时候，有人会告诉他说，他们出席同学会的时候，发现同学的职位或是成就都比他们高，此时他们不但会产生焦虑的情绪，还会出现嫉妒之意。但位居高位就真的比较厉害吗？位于底层的人们就不具有任何价值吗？老子说，江海所以能为百谷王者，以及善其下，故能为百谷王。意思是说，大海之所以能汇集好几条河川，是因为处在最低处。正因为处在最低处，内心才不会饱受干扰，反而过得安稳。作者把这样的想法变成足汤思考。他说，所谓的足汤本来就是在低处的温泉，这些温泉并不会特别受到什么样的推崇。可是当寒冷的冬天来临时，人们为了温暖或是寻求疗愈，反而会把双脚浸泡在里面。此时足汤好似热情地招呼人们，请坐请坐，让人们的身心都暖和了起来。这就是足汤存在的价值。当我们身处在低处的时候，想想自己就是那足汤，那样的温暖，那样的谦逊，说不定因为这样，你反而会获得人们的信赖，甚至备受欢迎，让人喜欢跟你在一起。第四，我们来谈汤匙思考。当我们感到愤怒的时候，要尝试汤匙思考。只要是人都会忍不住生气，但以经验来说，因为生气而能解决问题其实是少之又少的。所以有许多人会去参加愤怒管理的研讨会，在会议当中常听到有人说，总是不自觉地感到愤怒，然后和对方大吵一架，总是觉得心里不舒坦，然后生气地大叫，但事情总是越弄越糟。作者建议大家，当要愤怒或生气的时候，可以使用汤匙思考。他说，有些人的愤怒是像刀子一样刺向对方，让对方受到伤害，但汤匙反而是捧起对方，让对方在你的鼓掌之间。这就是老子所说的善战者不怒，善胜敌者不语。意思是说，优秀的战士是不粗暴的，他们不会对对方感到愤怒，也不会争论，但总是变成获胜的一方。所以放宽心并不是为了对方，而是为了要让自己稳定下来，处理自己的情绪。当你能够用汤匙捧起对方，其实你已经变得比对方更为巨大，这样的方法不是更像胜利者吗？第五是棒球手套思考。如果我们想要报复别人的时候，试试看棒球手套思考。人生当中，有时候我们会受到侮辱，或是被冠上莫须有的罪名，而有这样经历的患者都会对医生说，总有一天我一定会报仇的。作者说，这样的情绪很容易造成心理阴影，夜不成眠，因为我们持续怨恨着对方，会对自己的心理造成严重的负担，甚至我们会讨厌被仇恨驱使的自己，让自己的身体产生不良的反应。所以作者建议大家使用棒球手套思考。这种思考模式是来自于老子的抱怨以德。我们如果以怨恨来回应怨恨，争吵就不会停止，反而会背负着更多的痛苦和压力。相反的，如果我们原谅了对方，反而是放过了自己。尤其是当你痛苦生气的时候，对方搞不好早就不在意了，结果你反而让这些讨厌的人不断地浮现在你的记忆当中。如果我们能够放下，就能够得到平静。棒球手套思考可以有两种做法，一种是你接到很强劲的球，你可以温柔地抛回去，让自己展现不凡的气度；或是你接到球之后，就把手套和球丢在一边，选择避开，别让报复的情绪滋长起来。这本《在诊疗室遇见老子》主要是教大家零批判的思考模式，因为当你选择零批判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无论是强是弱，幸运还是不幸，有钱还是没钱，聪明还是愚笨，帅气也好，丑陋也罢，这个世界怎样都好。当然有人会说，这只是在自欺欺人罢了，在现实社会当中，怎么不会有高低胜败之区分呢？但作者说，如果你要这样想也无所谓，
就随你自己喜欢吧。不管你要选择相信老子，还是要继续做自己，都是没有关系的。祝福大家可以勤劳，也容许自己懒散，可以邋遢，也会用心打扮，可以不断前行，也能回家躺一躺，因为怎样都好才是真正的美好。今天我们就说到这，请大家帮我把影片分享给有需要的朋友。我是健人哥，我们下次见。